你的老公的脚是什么问题？没有吧，今天不要讲了。大概讲一下，我们大家知道一下。没有，但是因为他可能是他皮肤太干了吧，还是人家说老了是这样子吧？不是糖尿病是吧？没有。他就每天早上起床早，他不能够赖着吗？然后晚上啊，半夜啊，他睡觉啊，他痒到不能睡了嘛。哦。你来捉住我，然后我担心了，因为他有心脏问题吗？有心脏问题。啊，就担心他，等下明天然后不能够。有去看过皮肤医生吗？要想去买那个维他命给他吃，刚刚想要去买的，然后那里有放听到，我根本没有听到磨刀的，他每次拿刀来跟我扎，每次听到的，你知道吗？他这两刀没有 feeling 了，知道吗？干发，那全部在那边拉，有红啊什么。他们没有听到刀的声音了吗？我就叫他来，我看你的脚，哇，一排的时候那脚美美啊，美美啊，哈，喝跟碰啊，四千八哦，人家多少年的问题啊，就开始有在喝这个泰勒兹多久了啊？喝了啊，还没有到三个月。哇，没有碰到啊？是吗？他不给我看的，非常好。他讲碰了啊，到时候你的照片你发给我，可以啊，好的，谢谢你。发给你。OK。